近日，红星十七岁儿子张浩莲现身上海戏剧学院2019级艺考。当天，他穿着黑色羽绒服，内穿灰色帽衣衫，戴着口罩，依稀可以看到高颜值。随后，粉丝们也纷纷表示，希望张浩莲也能在今后一步一个脚印，专注于演艺事业，全身心的投入，给我们带来惊喜，不负大家所望。也希望他能为我们带来更多更优秀的作品。